大家好，我是士德科技正式授权经销商品勋科技认证示波器讲师，我是周明辉。那以下是区域触发功能介绍。产品出错往往会遇到许多不同的异常讯号，而且不容易利用示波器触发的功能来去抓取到这些异常讯号，所以会造成工程师利用很多的时间来去做触发的一些设定。现在您可以很轻松的利用士德科技示波器的区域触发功能来去抓取到您想要的讯号。现在各位可以看到示波器上面的这个画面，那我们将这个波形做一个放大，那这时候可以很清楚的看到我们上面会有一个清楚的一个异常的波形的出现。如果您是使用传统示波器的触发条件的话，那您可能要需要很多的步骤才能去设定完成士德科技的示波器。那这时候你只要使出一个手指头，在我们的画面上面框选住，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异常波形的讯号很快的直接出个下来。士德科技示波器区域触发功能可以大大简化工程师触发设定步骤，并节省出错时间。谢谢各位。